221，城西路发生严重交通事故，请通知事故组迅速赶到现场。over。我叫薛灵巧，我已经行走人世间400年，不病不伤，不老不死。这400年来，我一直在寻找自己永生的答案，却没想到有一天会躺在这里，等待死亡。放干血就可以杀了我，好像没那么简单。对啊，我们来的时候那俩车已经撞了。快过来！你看这烟冒的，快！小芝，然后快过来！那女的就在那。小芝，你坚持住啊！我现场就看这俩人。来，再确认一遍，当时已经是这个情况了。走啊，对啊，马上到医院了。对不起啊，是我来晚了，是我来晚了。来，赶快去封锁现场！快！小芝，坚持住，小心点。大家现在看到的这具休眠体的名字叫做 Sleeping Beauty。它被人意外发现的时候呢，它躺在一具棺材里面，沉在了湖底。不过幸运的是，这具棺材的封闭性良好，所以棺材并没有进水。这具休眠体现在才可以重见天日。法医验尸鉴定结果为，它的死亡原因是由于颈部动脉被割断，导致失血过多，初步判断为仇杀。小时了，这回是不是来真的呀？你坐底下看戏，我都没跟你收钱呢，你管我？没人想管你啊！关键是你这戏来的也太频繁了，受点委屈就到天台上来吹吹风。再唯美的画面，你也要考虑到观众也是有审美疲劳的，好不好？田小姐。你想吓死我呀？不好意思，可能刚才距离太远喊习惯了。田小姐，我想问你一下，你这次是不是来真的呀？如果你要是来真的的话，我就要报警了，因为我是这一片的保安队队长，所以说你要在我这个管片里出事的话，我就会被开除的。我死定了，你等着被开吧。一点小事儿，一点都不坚强的，一看就是失恋了。要这么简单就好了。喂，不是报警说聚众赌博吗？你在搞什么鬼？有情况！小植，我要你，我要你的，我要你的爱，你为什么不走过来？我要你啊！你不走过来，那我走过去了哈。
小叶，这地面有我漂亮吗？你漂亮。小直，我了解你是一个迟钝的家伙，所以现在马上走到我面前。当我问你愿不愿意娶我的时候，点头说 yes， 然后给我戴上戒指，你就可以叫我李太太啦。女方主动求婚被拒绝，要真这么简单就好了啊！小直，前几天我说想换个称呼叫你，不是这个意思，而是我觉得我们更适合做姐弟，像以前那样。你的意思是，我误会了。其实你是要跟我分手。站住！原来连求婚大会都可以变成分手大会，我的人生还真是一出荒诞的黑色幽默。不，我要向你坦白。行了，不要说了，我什么都不想听。这不是你的问题，你听我说完，这和你根本就没有关系，是因为我。开灯！我喜欢的人是谢灵丽。可是我不喜欢你。被表白的那个妹子，是我们从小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她从高中开始就住在我家，我一直把她当成妹妹一样照顾。结果闺蜜劈腿男朋友，太狗血的戏码了。要是这么简单就好了。还有啊，加上今天这个，她从小到大一共撬了我7个男朋友，而我第7个男朋友今天还被她拒绝了。妹子，如果这个世界上有倒霉大赛的话，你是第2，没有人敢说是第1。你上辈子一定是诸葛亮放出借箭那只草船，所以这辈子才会被炸成刺猬。我也仁义一把，跳吧，你随便跳。你是不是认识我妈呀？啊？哪有人250的劝人跳楼的？哎，你干嘛呢？哎，借家那个田小姐，你会后悔的，你不跳了啊！你活着没什么意思，你回家肯定后悔。我要是真跳了，我才后悔死呢，还有2份工钱没领。而且明天报纸上肯定会写宅男女神田径直因为被男人拒婚而跳楼香消玉殒。哼，人活着演了一辈子女2号，死了却突然红了，这又是什么冷笑话？罚单。以今天的倒霉指数来讲，车还在路边，田小姐你就应该偷笑了。对，我们马上就要下高速公路了，大约1小时之后会到研究中心。您放心，我们一定安全送到。这东西真晦气，白乐说话，这东西很邪门的。一定要找出这个凶手。开车回家的路上与一辆货车相撞，2名货车司机当场死亡。目前，田径之已被送往医院抢救，生死未卜。不少田径之的男粉丝们在医院门口苦苦等候，等待偶像脱离危险的消息。第一新闻为您报道。为什么我能感觉到这个女孩的心跳？妈，
晚上我不回来吃饭了。李先生，你放心吧，这件事只要在网络上一发酵，你就等着出名吧。那个男人还可以，我看过他微博，岁数大点儿，好像还挺有钱的。100年，只用了100年，这个世界就把我变成了一个彻头彻尾的陌生人。好事好事，拍照拍照。等一下，田小姐，粉擦太厚了。还有，做完周3必须得办出院手续了，好好休息。真的好假。睡觉还化个死人妆啊？别装了！都说了，让你拿张轩轩代言的那款粉底，我代言的那款粉底，这化妆师都拿来给死人化妆呢。张轩轩代言的粉底，我用了，贵的就是好。你看看，肤色漂亮吧？漂亮。导演一看到你，一定哭着跪下来求你去演女1号。那是，你到底为什么装睡？刚刚护士还让我出院呢。你在这住了1个月还不够啊？你的粉丝在外面守了你1个月了，明明身上连个指甲大的伤口都没有，亲朋好友你都一概不见。难道你是想把这房间当龟壳，打算缩一辈子吗？别说那么难听嘛。虽然我很幸运地躲过了这一劫，但是那2个卡车司机可是都死了。从车祸现场的照片来看，我至少得住3个月以上的院才像话吧。而且他们都误以为我伤情严重，所以才没有翻我被拒婚的旧账呀。而且人气上涨，哎，你说我是不是否极泰来，开始转运了？人家做胎梦啊，都是什么彩云明月入怀，什么麒麟呐，什么凤凰啊，轮到我，呵，好大一艘草船，上面插满了箭，一下子就撞进了我的肚子。生你的时候电闪雷鸣，你还是脐带绕颈生出来的，生出来就没有呼吸，抢救了2分钟才活过来。我告诉你啊，被阎王老爷摸过的小孩天生带衰，你就别指望着转运这件事儿了。好了，这些事情从小到大你都给我讲过8000遍了。为什么心跳的频率是一样的？田小姐，你冷静一下，是做噩梦了吗？有人，我床前有个男人在那。检查一下房间。田小姐，你听，好强的心跳声，扑通，扑通，你没有听到吗？听到了，田小姐，这是你的幻觉，请周3啊务必要去办理出院手续啊。护士长，
你以为我是不愿意出院，所以才跟你恶作剧吗？我小学思想品德课可是全校第3哎。晚安。难道真的是幻觉？现阶段来看，是个容易掌控的倒霉女人。在这个陌生的时代，也许她是唯一可以帮助我的人。李警官，盗走一具休眠体，迅速离开现场的话，现场肯定会留下来车轮印和拖拽的痕迹。但是从车祸发生到接到报案出警，最多也就10分钟，作案人根本来不及打扫现场，这不符合科学。虽然你们事故鉴定是司机疲劳驾驶负全责，但是我认为这场车祸是蓄意盗窃谋杀案，并不是意外。因为那段路是新修建的，摄像头还没有启用，这也增加了我们调查的难度。不过请放心，我们会继续搜集线索。田径池，他还没有出院。田小姐，你在干嘛呢？没事儿，我锻炼。没事没事没事，你忙，我接着锻炼啊。墙之隔，可以翻墙的吗？本小姐上学的时候可是飞天小蝙蝠。么么蛋糕，我来了。缺德，先下水道盖子。田径之，也真是够了，为了偷吃掉下水道。冷静，冷静，冷静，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想想以前掉下水道是怎么出去的。又来，现在幻听真是越来越严重了。有没有人呢？来人呐！救命啊！来人呐！到底有没有人呢？没人。没人，你是鬼啊！你是保安叔叔还是医生哥哥呀？都不是。那就是病友啦！你赶紧把我救上去吧！不可能。
能不能快点救我上去？下面真的很臭。我为什么要叫你上来？就算你是吃饱散步路过也好，大家出门在外，路见不平一声吼。如果你不愿意救我上去的话，你就去护士站帮我吼一声，不行吗？你把我救上去，你就知道我是谁啦。我在男生当中人气还是不错的，也许你还想要我的签名的。好吧，给钱也行。大哥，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救我出去呢？你回答我几个问题。大哥，你请说。你相信有人会不老不死吗？糟了糟了，原来是精神科住院的病友，到底该怎么回答呢？相信，我相信，你说的我全都无条件相信。大哥，这个回答你满意吗？那你想不老不死吗？ Oh no！ 这又是什么鬼问题？好难回答。看来真是病得不轻啊，还想什么不老不死？你是有唐僧肉吗？不对不对，不是这个答案。精神病人不喜欢开玩笑。我想想，我仔细认真的想一想啊，不老不死，我呢，其实不会想要什么不老不死。看着家人朋友在自己面前一个个的死去，不论得到什么东西，也都会一个个失去，最后只剩自己一个人孤单单的在这个世界上，被别人当作妖怪一样。哎，大哥，你想不老不死吗？闭上眼睛。什么？闭上眼睛，数到5。5、4。谁在偷袭我？全身体检报告都在这里，身体好的真是让人嫉妒，就连骨头都好像会 bling bling 闪闪发光一样的。女明星就是会保养。你们怎么能骂人呢？像我这样勤奋的多奇女艺人是肯定有病的，没有病才有问题。就连我们家门口诊所的老爷爷都说我节食减肥会导致我的胃缩成口香糖那么大，皮肤由于缺少脂肪会干瘪成老菜皮。哎，要不这样吧？你帮我做一个激光近视眼手术，我可以500度的近视加散光。田小姐，你1周前就做了视力检测，检测结果为2.0，现在您可以去办理出院手续了吧？要投诉你们眼科，有谁出车祸能把视力都撞好的？我有病，我不出院，我打死都不出院，我绝对不出院。我这个样子不想被记者拍到啊！你放心，我们避开了正门和后门，走的是 VIP 秘密通道侧门。嗨，
好秘密啊！田小姐，恭喜出院，您的状态看起来很好。请问发生车祸的时候有没有哪里受到了伤害？严重吗？我觉得是心脏吧，最近很容易心率过速，经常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田小姐，出车祸那天是你男友拒绝你求婚的日子，你现在还恨他吗？不，我感谢他，我也感谢这次车祸让我知道生命诚可贵。我不会把人生浪费在怨恨上，我会继续努力工作，演出好的作品，报答一直支持我的粉丝们。田小姐，当时报警的大叔说，在车祸现场有个变态粉丝趁你昏迷时强吻了你，对这件事你有什么想说的？什么？为什么没人告诉我？新闻报纸上都有写啊，是你自己不想看的。那有没有报警？那可是我的初吻呐！哼，你交了7个男朋友，还保留着初吻呢？我那叫有原则，好不好？交往满3个月牵手，交往满6个月接吻。如果一个男人连6个月都撑不住的话，我要他干嘛？才不要像你那样未婚先孕，还被外婆赶出门，断绝关系。切！你是哪个年代穿越来的奇葩呀？妹妹做得对。要记住，配种期男人为了达到交配的目的，一定不惜任何代价的。说谎。看吧，这老男人积累了1辈子的经验，我生下来就懂。妹妹，你是不是要去洗柚子水啊？哎呀，这么大的车祸，我连根骨头都没有断，泡什么柚子水？这只能证明阎王老爷不想收你，不能证明你不倒霉。不倒霉你会被拒婚，不倒霉你会出车祸，不倒霉你会被变态强吻。我为什么不失忆？我为什么不失忆呀？因为失忆是女1号的标准配备，你是国民女2。小燕来电话了，接不接啊？真是贤王不收，小鬼难缠。我泡柚子水去了。这就对了。研究材料丢失的事，进展怎么样了？我们还在努力地找。李警官调取了那晚全市路口的摄像头，筛查可疑车辆，同时也在筛查有条件储存休眠体的仓库和个人艺术馆。那田径直那边呢？还没有消息，一直拒不见人。作为车祸的唯一幸存者，李警官那边也盯得很紧。都1个月了，你知道这具休眠体对我们的重要性，一定要尽快找到。他们为什么要研究我？还蛮帅。每天都踩着12公分的高跟鞋和穿着味道勒得萎缩的衣服去工作，真是过着猪狗不如的生活呀！不如再休息2个月再去赚钱吧，反正赚钱也不差这2个。老田，快报警啊！出大事了，我2张信用卡都被刷爆了。那是我刷的。你的住院费呢？还有你的车，虽然已经报废了，但是车贷每个月还是要缴啊。最倒霉的是，因为你没来得及去办车险，所以呢，半分钱的理赔都拿不到。还有这个月你的房贷也付了，账单就放在那个冰箱上，你自己核对一下吧。我的住院费不是应该那家运输公司赔付的吗？要不然我怎么会在那家那么贵的医院待那么久？你住得那么开心，我怎么舍得告诉你呢？那家运输公司的老板跑掉了，好像是货丢了，他呢倾家荡产
他也赔不起。那你早就知道了，我每天好几万都是花我自己的。是啊，虽然很浪费，不过你花的钱是你自己挣的钱呐。哎，老爸是不是一个很讲道理、很有民主的大人呐？耶！哎，马上就要开饭了，你去哪儿啊？回自己家收拾行头，赚钱啊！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妹妹去年是不是上了女艺人收入排行榜8？私闯民宅，我叫警察了。我就是警察。那你可以告我袭警啊！来之前我已经请了2天假，你随便袭，但最好别打量。哎，小直，对不起，你打我吧，我真的不知道有人在，你不要再生气了。我今天……李彦之，如果我残废的话，你养我吗？我养的。那你后悔了吗？我没有后悔，喜欢着别人和你在一起对你不公平，你一定可以找到比我更好的。呵！我是不是还要送你面锦旗啊，李彦之？从今往后，我们恢复姐弟关系。你不过就是我一个干妈的儿子，一个没有什么联系的弟弟。你也不用担心以后节假日双方父母聚会，我的出现会让你尴尬，我会尽量不出现。所以我宣布，田静植小姐和李彦之先生分手，礼成。救人双方请离场，谢谢合作。哎，等等，小直，等等，我今天来。小直，你等等，你听我说呀，我今天来是来调查车祸案的。小直，你看门啊！小直，你听我说。再也不想让你乱猜，幸福还在不在？不过是2个人相爱，哪来哪去多的阻碍？我以为我已明白。什么可以消肿啊？什么可以消肿？哎，这个黄瓜可以消肿。李彦之，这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还敢来？去死吧！乖，别闹了，姐姐明天给你买块新电池吃，好不好？你要再敢乱叫的话，即使你价值236.8块，我也会拿黄管敲爆你的头啊，知道吗？想清楚回答我啊！Good boy。
哎，看什么呢？我刚才看见那里有一个仙品级的帅哥，跟我四目相对，然后被你车灯一闪就没了。你这么说，我能不能自动解读为，你对我余情未了啊？啊？叶先生前来找3年前劈腿分手的前女友，有何贵干啊？我没有劈腿。你现在劈叉都跟我没有关系。你到底来干嘛呀？要是探命的话，赶紧滚啊！本小姐不负责满足第6任前男友的泛滥同情心。脾气还是那么坏啊，怪不得被人拒婚了。多谢夸奖，不过你叶琛先生这辈子都不可能享受到拒绝本小姐的快感。哎呀，我明儿还有拍摄呢，书不远送啊！哎，田静植，我来找你是有正事儿的。田静植，田静植，你听我说，你出车祸那晚跟你相撞的那辆卡车上装的是我们研究中心花重金从私人博物馆那里租起来做研究用的休眠体，但是当警察赶到现场的时候，棺材摔得粉碎，休眠体也不见了。这就是私人博物馆给那具休眠体拍的宣传照。他生前竟然还生活在这里，那这回被你们租借回来也算是荣归故里了哈。死亡原因：颈动脉被割断，疑似被仇杀。我听警察说，你受到撞击的时候，直接就晕过去了，但是从车里被甩出来的时候，是直接落在了车窗的碎片上。你仔细回想一下，那个时候有没有什么不同寻常的地方？不是说卡车司机疲劳驾驶吗？难道休眠体还能自己爬起来跑掉？虽然警方事故鉴定是司机疲劳驾驶所致，但是我们的休眠体丢失了，这很有可能是一场蓄谋已久的谋杀盗窃案。如果真的是谋杀，那把你害进医院的人，你也很想找到吧？我再欣赏一下。太吓人了！怎么了？你是不是想起什么来了？我什么都不记得。田静植，你快离开我去！你怎么了？走，走。哎，田静植，你走，你再好好想想吧。你丢了东西找警察，不关我的事儿。你要再来的话，我告你骚扰。哎，一定是叶人渣把这脏东西带来的，一定是。冤有头债有主啊！快跟他走，快跟他走！我刚从田静植家里出来，我担心他会有什么危险。李警官，你能给他申请保护吗？他可是车祸的唯一幸存者，除非他自己申请保护，否则我无法申请。不过叶先生，你是不是反应过度啊？女人对待劈腿分手的前男友态度不好很正常，没打断你的鼻子，你已经很走运了。李警官，我私下透露给你一点消息，这具休眠体作为研究材料非常特别。如果有其他研究机构知道了这具休眠体的特殊性，我相信他们会不择手段，想尽办法，也会想要得到它。所以，就算我们的前女友田静植小姐什么都不知道，处境也不是那么乐观。别把我跟你相提并论，小植对我来说很重要，我会去调查清楚的。于是坏掉的龙头，滴滴答答生了锈，床头想你的人偶，不是第
提醒我已过很久。你没开口，你没说跟我走，所谓以后，一眨眼就到头。你没开口，你没再出现在路口，这次换我，不随便再说放手。那天以后才没亮起的路灯，说过时间不会再有的永恒，我还在等，都会终不稳。你会不会不是我一人回来，因我一生等你开口，等你说跟我走，所谓以后，一眨眼就到头。